今天准备把这个卫星锅子啊修一下，这个好几年已经没用了，已经底角已经烂掉。自己焊了一个底座，代替这个烂掉的天线底座。这个是史威克的一个牌子的1.2米的西波段的卫星天线。另外，这边一个1.8米的也坏掉了。1.8米的卫星天线，底角也烂掉了，也1-2年可能没有用了，好几年，没有收看卫星电视了，准备今天要修一下，先把1.2米的修好，这个1.8米的以后再说。这个就是我的调星机，调卫星信号强度的，又没电了。